4.7%。那除了农业盾构机、大型拖拉机、特高压装备这些高端产品被称为中国制造皇冠上的明珠，都已经成为了河南的新名片。如今的河南已经形成装备制造、电子信息、汽车制造和新材料等优势产业链。然而，大而不强、全而不精的问题依然突出。要实现从制造大省向制造强省的跨越，如何破解难题、迈过这道坎儿呢？我们来看制造大省河南在创新突破领域的努力。在位于郑州的黄河超算中心，利用卫星遥感和物联网感知等先进技术，科研团队把黄河装进了计算机，也为黄河保护治理装上了最强大脑。这是黄河实验室自去年底成立以来最重要的成果。实验室整合了全国多家科研力量，开发出一系列